作为原则，中方始终高度重视发展中国家主权债务问题，始终本着平等协商、合作共赢的原则，帮助缓解发展中国家债务负担，促进可持续发展。中方积极参与了20国集团缓债倡议共同框架等合作，中美两国也在通过双多边渠道就债务问题保持着沟通。我们愿意同各方一道，继续为缓解发展中国家债务做出努力。